钱江赛600，机器看着很新。上一台是车主自己修坏的，这一台是大哥认为它坏的，是认为它坏，而且是没拆过的。你看这后面的瓦座好新，这也没啥磨损，怎么会坏呢？这是大哥发来的视频。回油的那个异响是非常的明显，这活塞上面也没有拉瓦打钢头的痕迹，一点痕迹都没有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大哥还改了一个哨声大鼓，后面问题还是没解决，又换回一个原装的离合大鼓，还是一样。现在手上拆的这个就是原装的离合大鼓，没有哨声的。这个机器是接一位同行手上维修的，车主那边也是知道的，拆到一半感觉不对了，问了一下他为什么会觉得他拉瓦呢？他说是车主要求的，他认为是拉瓦，要求把它拆散，那就没话说了，反正都已经拆了一半了。那个声音我听过很多台了，都说不是曲轴的问题，但是很多大哥都不信。现在答案出来了，这瓦片都是正常的，这上面的一点点划痕是属于正常的磨损现象，可以说几乎没什么磨损，一片都没有拉。曲轴大瓦也是全部都是正亮的，几乎没有划痕。活塞上的积碳也不多，属于正常现象，缸里面也是很漂亮。我们正常停车的时候，车子是会往一边倾斜，拿一根机油泵链条说一下可能会比较清楚。这个车的机油泵链条本身就是个设置缺陷，没有挡板，容易打箱体。车子倾斜的时候，机油泵链条它是往一边拐的，它是形不成一条直线的。这个时候如果它很松，它就容易打箱体。如果把车子立正了，就是骑上去把它扶正了，你在加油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声音是消失的。机器里面唯一能看到敲打痕迹的就是这个地方，已经磨掉了一小截了。除了这个地方，全车你找不到任何敲打的痕迹。如果你车子扶正了，没有这个异响，直接换机油泵链条就可以了。还有另一个问题，就是车子扶正了还是有这个声音，这个时候你就慌了。你别慌，它张紧器坏了也是这个声音。如何判定张紧器是坏的呢？如果可以，你拿一个螺丝刀顶着发动机箱体听，如果不会听，还有一个最老土的办法，你把机油油底壳给拆掉，如果油底壳没有脏东西，没有碎屑，就是张紧器坏，如果有碎屑，就是拉瓦曲轴坏了。这台机器呢，原先就是机油泵链条打箱体，它换过了，换过还不行，就是张紧器坏。我能说的就这么多了。